这么大一只花蟹，这个拿手啊，哟，哎呦呦呦呦呦呦！不行，还是拿夹子吧，家伙还挺凶的，哎。来这种靠近水的岩石边是很多螃蟹抓的，好快呀，跑了。这边有一只，来了老弟，金桶，抓了好多了，都是螃蟹。哦吼，黄金蛋，哇，个头大，这个，这里还有个青皮螺，哦，这个黄金蛋顶这个青皮螺起码顶100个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是吧？哇！一条海鳗龙，看到没？里面还有一条小鱼。呦呦呦呦呦！不好夹，一直想咬我。有了，估计有1斤多。这边有货喽。这家伙还活着吗？好像领盒饭了。哎呦，活的！哇，这鱼，看，我头扁扁的，大头鱼。呵呵。这家伙在吃什么呢？兄弟，嘿嘿嘿，哎呦！来了，老弟！这螃蟹晚上都开始出来觅食哦。好像要涨潮了。有条鱼，看着好像海鳗啊。哎呦呦，是长鱼。这种鱼也是比较凶猛的。它的嘴巴好像受伤了，应该搁浅的时候想要游出去，到处乱撞。哦吼，这是九饼蟹哦，出来吃海菜的，也不知道你有没有吃饱。这是可能是你螃蟹生中最后一次美餐了。